Hello， 你好，我是阿辉。今天我带来一个 Chrome 浏览器的一个视频插件。这个插件能够帮助我们下载很多视频网站上面的一个视频。举例我们在浏览微博的时候，然后呢，我们在这里输入任何一个关键词，街拍。街拍这里面有很多的图片，还有一些相关的一些视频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如果说我们想下载这里面的视频怎么办？这个时候我们点击这里，然后呢，我们找不到任何一个可以下载的一个按钮，我们右键也没有找到可以下载的一个按钮。然后我们查看这个视频地址，视频地址我们复制这样一个地址，看看能不能找到下载的一个功能。回车，在这里也是找不到可以任何下载的一个按钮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很苦恼如何的去下载这样一个视频。接下来就是我今天介绍的这样一个插件，它能够帮我们轻松的下载这样一个视频。我们到 Chrome 网上应用店去找到视频下载器这样一个插件，我已经把它安装好了。安装好，在我们的右上方会有这样一个小图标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次回到微博这样一个网站，然后我们刷新一下。好，同样的，我们把它拉下来。好，这里有一个视频。然后呢，我们在浏览器的右上角，它会帮我们抓取到一个资源，我们点击一下，这里有一条，我们播放一下看看。这个视频呢，就是我们现在浏览到这里，然后它帮我们抓取到的这样一条视频的一个信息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点击这里进行下载，在左下角它就帮我们下载好了。好，这样一条视频就已经下载下来。我们再次浏览，好，这里又有一条视频，这里已经帮我们抓取到3条视频的一个信息了。我们再看一下，应该是第二条。好，同样的，我们在这里点击这个下载，同样的，它已经帮我们下载好了。第三条应该是第3个文件。好，对的，所以呢，我们点击这里3个点，点击下载就可以了。关于这个微博视频下载的方式就是这么简单，你学会了吗？很简单。关于这个视频下载插件还能够帮我们下载到怎样一些视频呢？当我们在浏览这个视频网站的时候，当我们在播放页面，同样的我们点击这样一个视频插件的时候，它也会帮我们抓取到里面这些信息资源，然后呢，用同样的方式下载下来就可以了。由于内容的原因，我不能在这里做过多的演示，您慢慢探索吧。今天我介绍的这一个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这一期视频，欢迎给我点赞，订阅我这个频道。我在接下来会分享更多可能对你有用的视频。谢谢，拜拜。